上哈发。我是敏华，有没有看到旁边的热气球？超级美的吧？我们现在在台东路也参加热气球嘉年华会，相当的热闹哦。而现场很多人为了要搭乘热气球排队，而说到排队就是排练，带大家一起去体验看看喽。五彩缤纷的捏希 Q 飞上天，蓝天成了画布，捏希 Q 是主角。不论从哪个角度看，都觉得万里无云嘅蓝天东江。对于捏希 Q 飞行员来说，飞在宝岛的上空，会觉得这个美景独一无二。我们这边有山、有河、有树，还有纵谷地形，地貌很多样化，所以很多国外的飞行员其实来台湾飞之后，其实觉得我们这边真的蛮特别嘛，真的很漂亮。比多田当空拍云，可以放松身心，也有好心情，因为一望无际的视野，真给懂想念。搭热气球超嗨的，我们现在呢，距离地面大概有30-40公尺的一个距离哦。那我们现在可以看到，真的离蓝天白云非常的接近。而我刚刚说到的云，在客家话来说呢，就是云。我们今天请我们的帅哥苏大哥呢，一起来跟我们学这个单字云。讲得非常好哦，大家记起来了吗？要多念几次哦。很多人来排练，因为跟着热气球飞上天是很难得的体验，而在草地上欣赏的人也觉得这真的是一幅美丽的风景。今年的捏希 Q 嘎年法还多了很多造型的捏希 Q， 不论站在哪个角度都可以拍出讲给胸片。Hello， 各位观众朋友们，讲到这个热气球，你们也喜欢吗？敢搭吗？其实现在呢，天气非常好的夏天，在北部、中部、南部、花东地区都看得到热气球懒懒的上升哦。好啦，我们来复习一下今天学到新的词吧。来看到第一个词就是云，云。第二个词呢就是排队，排练。第三个来学到一整句话哦，来看这句话就是万里无云的蓝天。万里無雲嘅藍田，萬里無雲嘅藍田。下一次也可以趁着暑假的時候來去打卡哦，或者是來到現場，也是一個拍照打卡的好地方。好啦，明天見嘍，拜拜。